同样是开飞机，客机飞行员和货机飞行员有什么区别吗？从飞行员自身来说，首先两者的职责方面就不一样。客机飞行员的主要职责是运送乘客到达目的地，因此需要更注重乘客的安全和舒适度。而货机飞行员的主要职责是运送货物到达目的地，他们需要更注重货物的安全和保护。其次，两者的工作时间也不一样。客机飞行员的工作时间通常是在白天，一些红眼航班除外，而货机飞行员的工作时间则通常是在晚上，航线没那么繁忙的时候，因为货物不需要像乘客那样考虑时间安排，这样就能避免占用白天的客机航线了。然后是飞行员的形象管理，不同于客机需要更加专业的形象管理，货机飞行员的造型就有点放飞自我了，反正就是怎么轻松怎么来。最后就是吃饭的区别了，客机飞行员的饭菜是乘务员递进来的，但货机上没有乘务员怎么办呢？只能自给自足，丰衣足食了。说完了飞行员，再来看看飞机自身的区别。客机使用的一般都是一些机龄较短的新飞机，因为机龄短，所以安全性也相对更高一些。而货机使用的大多都是一些客机淘汰下来，经过改装后再使用的，不论是从操纵性还是从飞机的性能来说，安全性都不如客机。再有，货机的起飞重量普遍比客机大，比较接近飞机的极限性能，这无形中增加了货机的运行风险。说来说去，好像货机飞行员更惨一些啊。先别着急，虽然货机飞行员的风险的确相对客机较大一些，但他的工资待遇也更高啊。据悉，一名顺丰货运飞机飞行员的平均工资在16000元左右一个月，这也难怪，风险那么大，工资再不高点，谁还敢干啊？简单总结，客机飞行员和货机飞行员的区别就是一个白班，一个夜班，一个拉客，一个拉货，一个事多，一个事少，一个钱少，一个钱多。怎么样？看到这儿，你心动了吗？不过话说回来啊，难道货机都是客机的改造机吗？虽然不完全是吧，但主流货运航空公司基本上使用的都是客机改造而来的。首先从成本上来说就更有优势，二手客机经过改装后用于货机，价格远低于全新货机。例如一架二手波音747货机的价格仅为全新货机的1/10。其次，市场供应也有优势，许多航空公司选择购买二手客机进行改造，是因为这些飞机零件更容易获取，维护和修理起来更加方便。最后，从技术可行性上来说也有优势，客机改货机只需要对机身进行少量改动，比如开凿货舱门、拆除客舱座椅等就行了，相对更容易实现一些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如今的货机基本上都是由波音客机改造而来的。之所以大多选择波音系列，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波音本身的设计理念就是人货两用，